95后4个娃，双胎宝宝，感冒发烧，我情绪极度崩溃，心累的一天。之前家里老啊感冒发烧咳嗽，然后一个不注意，他对弟弟是又亲又抱，就这样白天先咳嗽，然后到现在凌晨摸着已经开始发烧了。我就像是抱着他哭哭啼啼睡睡醒醒，反而就放不下去，就一直哭，哭到我也几乎快崩溃。我在妈负责管好另一个小弟，因为一个哭两个都会醒，就这样我一夜没睡，抱了他一晚上，精神几乎要崩溃，哭的奶阵也是来了一阵又一阵，但我却腾不出手来吸，空小奶子也不喝，就这样衣服湿又湿，直到扛到了早上7点多，体温已经到了38度8。我赶紧过好准备去医院。其实我本来凌晨4点熬不出的时候就想出去，单独说早上再看一下，因为我想着反正也没觉可睡，不如去医院看看到底什么情况，但还是拖到了早上。正好之前买的音乐车没拆，今天刚好就能派上用场。这款是虎贝尔的 M Pro， 试一下他们家的一键收车，果然很丝滑，单手一键就能操作好。对于我这种带双胎的人来说，就喜欢这种便捷方便的。这个顶棚是5层工艺，像今天会下雨，这双层防水面料不流水不渗透，就是突然下起来也不怕。即使大晴天也可抵御 99.92% 的紫外线，这样宝宝在车里面大可睡得安心。还给我送了一个马绒同款球拍，鞋块包做了怪精致，而且收车后体积也小不占地。但接下来的一路我都很有情绪。这样的出门路上，他爸就是我公公打电话给他，让他不要来医院，不准去，连着说了好几遍，叫他把宝宝带回诊所去看。着急上火的我听到直接在电话里就说要去，不要你管，烦死了。结果他爸骂骂咧咧的挂了电话，不管拉倒。吃奶怎么样？吃奶，昨天白天一天都还正常，包括晚上睡觉前都是正常的。昨天本来每天晚上4点会喝一次夜奶，然后夜奶也没怎么喝，可能发烧没，然后早上喝了一点，喝的不算太多，也喝了。差了几多？差了很多，因为他是喝母乳的。因为我真的很着急担心，我就都检查了，后面才反应过来有的应该不需要，然后结果也没那么快出来，我们又回我妈那吃午饭了，等下午再来。他家的问题所在是觉得在这儿没医院开，第二浪费钱，再一个医院病菌多。其实我老公他妈我婆婆就是开诊所的，肯定很多人说开诊所很赚钱很好怎么样，错了，我婆婆属于赚不到钱的那种，这个说来又话长了。何其小孩才刚满3个月，我肯定要去医院看，说会儿天去诊所我都不干，不抽血怎么知道什么问题，我肯定要对症下药，所以此刻我已经开始变得相当暴躁。难道诊所就很干净？我在乎的根本不是医院多花钱的问题，我只想我宝子快点好起来。最主要原因是我老公要上班，我考虑的问题是我一个人要在家带4个。而且双胞胎一个烧，我怕另一个也会烧，到时候我能不能承受得了？毕竟晚上的夜需要我来熬，白天的娃要我自己带，我只想着最快的方式来解决。诊所能看好，万一1个星期2个星期怎么办？我检查了问题所在，难道不是好的更快？他们只单线思考小宝，从来不为我考虑都病了要怎么搞，我甚至又怎么能承受得了？后面下午去医院，结果出来医生就说要吊水什么，然后我老婆就问他妈诊所有没有这个药水，有，然后就开点药，我们就回来了。不是病毒性的那种，但有炎症，心稍微放下来了一点，但真的感觉委屈不止一点点。后面吃了晚饭又要回自己家，回去打针，回去带娃，在回家前还和我老公发情绪，就是不想回去了，想好好在我妈那睡一觉。我太累了，我脑子都要爆炸了，也不想管这4个小孩，让他妈去带试试。他就非得拉我回家，说小孩不能离开我这个妈，所以活该把我给累趴。我老公去接他妈了，我又给小太子量了下体温，居然还有38度4。果然我最担心的事儿还是发生了，血管太细没打进去，没打好，现在又得重新打过左脚换右脚。难受的事再次发生，右脚依旧没打好，挨了2针的我真的难受的不得了，然后又换到了头部。我最不愿意的事儿还是来了。好在这次终于打好，就是感觉有点肿了，还好弟弟没有发烧，但也有些咳嗽，这会儿还在自娱自乐呢。他爸又开始给娃洗脸了，换做我根本就没半点心情洗，所以家务后勤杂事还得是你。后面调完了水，我也回去了，反正此刻的我心情依旧是五味杂陈。真的你俩快点好，不然我也受不了，真的好心疼我2个宝。今天就这样了，姐妹们，累了睡了。